Hello， 大家好，我是 Kelvin。今天和大家分享的这个产品呢，有可能是我所有视频里面目前来说最便宜、性价比最高的一款产品了。那这个呢，就是曼门的这一款，枪式机顶麦麦07 Pro。打开这款麦克风的包装盒呢，有麦克风一个，防风棉一个，兔毛一个，3.5的这个相机连接线一条，3.5毫米的这个手机连接这个麦克风的连接线一条，还有这个 micro 的 USB 充电线。这是麦克风的体积虽小了，可是呢五脏俱全。可以看到呢，这边底部呢是有一个充电的这个插口的，它里面呢有了一个100毫安的锂电池，充一次电呢可以使用15到20小时了。顶部呢这边还有一个开关，可以看到开关0dB， 还有一个10dB 的增益。那吃盒呢，如果我们在距离比较远的时候，它也可以用来收到音。我们也看到顶部呢有一个耳机插孔，那就非常适合呢像这种相机，它旁边是没有耳机监听这个插孔的，只有麦克风接插口的这种相机，它就非常适合使用。但是呢，值得一提的就是这个孔呢是非常的挤的，要用力插下去，它才能够正常使用。记住，要用力插进去。这款曼门的麦克风呢，我会说它是一款这个多平台的麦克风，它可以放在像这种相机啊、运动相机上面来使用。相信呢，其实还有很多朋友呢是喜欢用这个手机来进行拍摄的。那如果呢你的手机是有这个耳机插口的话呢，那你就可以直接把这个底座拔开，下面呢就有一个3.5毫米的这个插口。这样子你就可以直接把它插在你的手机上面。但是呢，如果你和我一样，你也使用 iPhone 的话呢， iPhone 是没有任何的这个耳机插口的，那也没有所谓，你就可以把它放回去。然后呢，它这边也配了一根这个线，插回去后面，而这一头呢，你就插回这个 iPhone 本身自带的这个转接头，这个转接线。然后呢，你就可以把它插在你的这个麦克 iPhone 上面来进行，再放一个架子就可以进行这个拍摄了。这款多功能多用途的麦克风呢，价格仅需200元人民币左右，有些时候呢在活动期间可能还会价格会更低。那我相信呢，购买它的朋友呢应该呢也会想拿这一款罗德的麦克风来对比一下，看看他们的这个差别在哪里。那首先体型来说呢，他们两者都非常接近。价格来说，这个罗德的这个呢是450人民币左右，那这个呢仅需它的价格的一半。那以下的视频呢，我就想比较一下这两款麦克风在同一场景，在同一的这个拍摄同一句话，那看看呢他们的收音效果到底如何。小明问小红，你知道如果有一只鲨鱼吃下了一颗绿豆，结果它会变成什么？小红说我不知道。小明告诉他，答案是绿豆鲨。你好笨哦。明问小红，你知道吗？有一只鲨鱼吃下一颗绿豆，结果它会变成什么呢？小红说我不知道。小明说，答案是绿豆鲨。你好笨哦。记得点赞、转发和订阅我们的频道哦。我相信听完以上的所有视频呢，你们都有心目中的答案了。我相信呢，
曼门的这一款麦07 Pro 麦克风呢，的的确确是目前来说市场上面比较罕见的多平台能使用多功能的一款指向性腔式麦克风了。如果用来拍 vlog 的话，无论你是用手机相机还有这种运动相机呢，它都可以胜任。那如果呢给这种即时摄像师，像那种婚礼摄像师、活动摄像师呢，把它用来把它放在这个稳定器来使用呢，因为它真的很轻便，所以呢它呢也不会影响你的稳定器调频。最后，如果喜欢我这个视频的话，请给我点赞、留言、分享出去，还有记住订阅我的频道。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